人的想法啊，那也许我也没办法一一在这里这个要讲出来啊。不管怎么样，这个我怕我是有写个稿子，那么这个稿子呢，当然写起来会比较懒惰，我只好就用念稿的方式啊。不过现在没有关系，大家都流行低头族，所以我今天是用一个特定的角度来看这个来反省我自己讲过的人民民主，也用同样一个角度来讲公民啊，进入在台湾啊。这个人民民主这个部分呢，我去年在这个《人间思想》这个杂志我已经写过一篇了，所以我今天我就不讲这个东西啊。这个人民主是台湾的啊，就是大概1990年代前后啊，我们有一些朋友一起提出来的啊。那当然它有一个时代的背景啊，这个下上去，对，一个时代背景，这个就是个大时代的背景啊。那它当然是当时是有意识的跟这个所谓公民社会这样的话语有所区别。那公民社会在80年代1980年代全球很流行，虽然这个主题曾经在西方哲学思想上提出过好多次，但是当时的流行其实还有一个特定的背景，其实就是东欧的反共的异议分子，他们要特别提出来一个对抗当时的党国，就是共产党，党国跟还有别于党国的一个公共领域啊，也包括市场在内这样的一个想法啊。那不过我们今天回头来看，我们必须要说，当时的西方知识分子也非常赞扬过这样的一个公民社会，然后写了很多东西。可是我们也不能够忘掉说，曾经啊，这个在西方文化里面也有过一个偏见，就是说，东方啊，事实上是没有公民社会的存在。那这个某种程度上也包括了这个不只是亚洲、中东啊，也包括了东欧。那这样的一种东方主义曾经在一个时期里面呢，替西方的这种战略呢做过一种辩护，就是说它连接了一些军事独裁的国家啊，然后说这些国家也不可能实施民事民主，因为有种东方这个专制的传统。那这个现在今天呢，有些人提出了连接中港台的公民社会，好像是顺理成章的啊，也符合了西方此刻的一种期望跟战略。但是呢，我们还是不能够忘记这样的一种东方主义的遗产，是吧？好，那这我们讲过的一个人民民主，其实它不是一个什么特别的了不起的想法啊，那个名称也不太重要啊。我认为它就是一种对社会运动的想象。那这样的一个想象，当然也一定有它的历史的限制啊，和历史的痕迹在里面啊。它虽然是一种左翼的政治观点出发，但是它没有。这个像采取像毛泽东提过的人民民主那样的一种社会主义式那种阶层的那种政治组织啊，来就是以共产党来领导社会运动这样的一种想法。为什么呢？因为其实1980年代以中期以后，全球的社会主义阵营的那个瓦解过程就开始了，也看得很清楚啊。但是这个所以虽然左翼不讲这个，不承认这个历史终结啊，就是，但是西方在这个冷战之后，美国打败苏联之后，啊，获胜以后产生了终结论，我觉得确实是有影响的啊。这个大家都知道，就是说一个是民主的胜利，第二个是资本主义的胜利，但是还有第三个层次，就是这个整个的世界政治关系和权力结构是改变了啊。就是美国战胜了，所以他进入了一个单极的世界，单边主义啊，这是两次波斯湾战争可以作为一个见证。那这样一种终结论，它就是说美国霸权所制定的国际秩序是永远不变的。那这个当然三个中间是有关系，不讲啊。但是这个我觉得这个最后这样的一个就是霸权的永续不变啊，所以我。照我的分析来讲，我觉得这个基本上是很多包括左翼啊，全球左翼都无意中都接受的啊，所以你看得出来它整个的表现的这种姿态啊，后结构主义的这种姿态啊，那其实或多或少都接受了这样的一种终结论。其实这个就意思就是说，美国是人类历史上前所未有的一个唯一的超级强国，
是当今世界的真正的天朝，而且看不到这样一个现实变化的可能或尽头。那当然，这样的一种在政治军事上的这种扭曲啊，化学扭曲，跟在思想文化上的扭曲也是有因果关联的啊。虽然对这个思想文化的挑战呢，倒是一直都存在。好，那我刚刚讲了这个美帝的扭曲这样的一种想象啊，这样补充结论，其实对社会运动想象是有关系的啊。因为即使一个社会运动，虽然有这种反美帝这种口号，但是你要改，在当时要改变国际秩序的这种结构性的变革，事实上是没有现实基础的啊，你只能是一种愿望啊。所以这个换句话说，改变美国霸权地位啊，它多半不在这些社会运动的想象内，也不能成为社会运动的知识或构成，或它议程的一部分啊。如果是的话，就不太实际。那这一方面，社会运动本身就有这种民族国家的内部社会这样运动的一个倾向。另外一方面呢，其实它有跨国的这种国际主义啊。这种国际主义在跟二十世纪以来当你存在的社会主义跟资本主义阵营存在的时候，国际主义是不一样的啊。为什么？因为那个时候，除了你寄望的是发达国家内部资本主义内部人民的内部革命外，你还有一个外部的力量啊，外部的社会主义。啊，不管你叫那个什么革命输出啊，什么都可以啊。好，所以这个我自己个人当中，在当时是我是缺乏一种洞见，我自己觉得我是有接受这样的一种终结论啊，但是也必须重申要指出，即使在这个1990年代的时候呢，有很多左翼的或非左翼的人，他们呢倒没有完全接受这样的一种终结论的看法。好，从这个角度出发，那我自己拟定的这样的一个人民民主的这样的一些我所用的一些修辞，我的一些设想，就折射出来我当时对于社会运动的一个想象。这个想象有两个方面啊，其实简单来讲，既然你没有办法向上去谈世界结构、世界体系、这个世界历史这种脉络，为什么？因为那个部分已经被决定了，对不对？因为是一个超级大国扭曲、美帝扭曲，那么没有什么好想的。所以你只有往下去想，那往下去想呢，就是说，简单来讲就是说，好，有这个受到这个多重压迫的这样的一个多重权力关系的受压迫的，这是一个最受压迫的边缘的群体。那么他们最边缘弱势，所以他们的正当性啊道德性是不证自明的。OK， 那他们对于这种主流或国家进行永恒的抵抗，这也是本身就具有不证自明的正当性。这个不证自明就是说，我自己就可以成立，啊，我抵抗就可以成立，我不需要任何的其他的基础啊脉络，啊，换句话说就是这些特定社会运动的实践，和他的道德和政治的对他道德政治的评估，只是根据他一时一地的作为和影响，就是他被压迫，他受他的抵抗，而不需要指涉更长远的历史所镶嵌的结构脉络，啊，他不需要这些东西，不证自明。那我当时想象另外一个社会的面向是什么呢？就是各种各样的受压迫者的在地受压迫者的团结和联结。那这个团结和联结的正当性呢，当然就是这些联结者本身一种平等的关系啊。这个平等关系之外，他要对最底层的人民有需要的是什么？向下的扎根啊，向本土在地的深处不断的探底，这样就能够找到社会的真实，在实践中掌握知识和道德的真理，啊，但是呢，这个我是觉得我讲的这个东西是有一个问题啊，它这里面采取的是一个上下本地远方表层底层的这样的一种空间比喻，那我觉得这些呢其实是一个误导的观念。我现在想象一种世界或社会的模型呢，比较像我讲的这种，他们叫做莫比斯圈啊，莫比斯环啊，你可以看得出来，它向上啊，这个往上走，其实也就是往下走啊，往下走也是往上走，它始终有一个循环的环啊，所以向上就是向下，离开就是回归啊，这样子。那么，所以我不要细讲这里面的这种哲学的这种想法啊，只能说。如果你去一直往最具体的
这个事物去看的时候，如果你没有一个抽象的观念或者没有理论在后面，你是没有办法理解那最具体的啊，反之亦然。所以这个我认为这是这个莫比斯环的一个意义。好，但是如果我们在我们的社运或世界想象里，如果美国西方总是占据了一种理所当然的位置，啊，在思考上、知识上预先封闭的一个时空，那我们就会兜不拢这样的一个莫比乌斯环的回圈啊。所以我觉得，在1990年代我拟定的这种人民民主或社运想象里呢，它只设想一种在地向下和本土横向的一种连结，而且自满于它的道德正当性或者它的自我成立。那其实是我是觉得这是一种缺乏向上结合世界体系的历史纵深的结果。那换句话说，我认为人民民主未必只是欠缺一种时间历史的向度，而是自我实质的接受了帝国永续的一种历史终结论，以至于过去和未来的某种认识论呢就被预先的封闭了。好，所以这个20年后的我跳跃给你讲，我现在相信呢，如果你要向在地的向下连结啊，当然你除了要去吸纳很多不同的经验和理论，这样的一个是来自他人的这种视角的东西啊，而且呢我觉得就像这个会议讲的，需要在地历史解释，但是同时都把它放在一种啊非历史终结论的非欧洲中心论的一种世界历史脉络里面啊。好，这个这个世界脉络呢，我以后在其他场合再来阐释啊。那我今天呢其实就我从这样的角度出发来讲的三个议题，就是公民进步和台湾啊。这个公民啊，其实我刚讲到说1980年代这个世界在流行公民社会，后来呢又流行了公民这个讨论啊，公民身份的讨论。那这个身份讨论呢，它其实背后可能就动力就比较多，但是其实跟那么以前的什么社会公民讨论我看关系不多啊。它比较还是要处理西方社会里面内部少数民族和身份政治在多元文化与多元文化论下面形成的这个政治问题啊。但是它其实里面也是有一个东方主义的一个背景啊，这我就不讲了。但是呢，因为这个公民是被当作民主国家里面一个普通的身份啊，在位阶上比像工人啊、同性恋啊、原住民、外劳这些特别的人们，就是这些特殊的社运的特殊身份还要高一个层次。所以这个普通的身份意味着是一种领导的身份，因为它起了一种团结统一所有特殊身份的作用啊。但是它可能实质上确实被特殊的利益或者集团所垄断，所以过去这个人民民主在谈到这个公民的时候是不信任的啊，而主张说公民也是人民之一啊，那是我们提出的一个口号，它也是一种特殊的身份，它是跟其他的身份位阶相同相提并论啊。那么这个所有的特殊身份啊，人民的统一团结呢，就是要站在这个我刚讲过遵从最底层人民的民主基础上协商而成啊，公民没有一种特权的位置啊。那这个在今天呢，那为什么还要再怀疑这个公民呢？因为我的这个想法是因为我觉得解严以后啊，开始有一些变化啊，慢慢的变化慢慢出来，就是其实在两蒋时代以前那样的社会，我觉得跟现在社会有一个相当大的不同啊。以前的社会在这个社会控制上呢，它我们可以说是一种同质性的社会，同质，它要求同质啊，所以它这个不太容忍差异，也不容许差异啊。那这个麦克风，那我是喂，下一道，听清楚，谢谢啊。跟这个同时转变的呢，就是这个民族国家的这个策略啊，从同化转向一个多元文化论的这个策略啊。这个不表示说同化已经完成了啊，只是说这个同化基本同化已经不受挑战了，对吧？我们台湾大家都同意要爱台湾了，但是同时呢，在全球化下面呢，大量生产了很多差异的身份认同和文化，那么因此这个社会呢，其实就需要一种转变啊。所以我们看到本来是不容许差异的啊，就是我们大家都是中国人啊，不强调的族群差异啊。那么如果你有差异呢，你会被当作一种偏差和改造，而且要求你把你收根，要求你同化，就是以前在这个同质社会里面很喜欢讲叫匪谍自首，既往不咎啊，浪子回头，改过自新等等啊。那你不能改造的，那当然你就放逐了，隔离了，种族隔离等等啊。
但是后来啊，在尤其在这个检疫后，公民社会、民间社会这些话语出现以后，啊，不再要求同质性以后呢，就社会差异就被承认了啊。比如我们承认台湾有四大族群啊，还有新台湾人等等啊。换句话说，对于以往被视为这些出轨偏差的呢，就开始采取一种开明的、吸纳的啊、包容的这种风险评估或者量序管理啊。但是那些没有办法矫治的，这一种少数的人啊，就不再容忍啊，会积极排斥这种妖魔啊。你不管是恋童啊、家暴啊、滥交啊、吸毒啊、亲中卖台啊等等，是零容忍的、妖魔化的，或者隐形化的，或者是含蓄化的啊。这个最有症候意味显象征这件事转变的是一个，就是大家知道以前台湾的这个受刑人，你考上大学以后，你就可以去就读啊，那就是一种社会里面他承认你可以回归的那种意思。但是后来你注意到强奸犯上了大学以后就被排斥啊，这个申请入学会被拒绝啊。好，所以这个整个这个新的治理策略呢，它其实也是，比如说也包括说把某一些身份，它原来是可能是偏差，但是把它只要你就肯主流化，那你就可以变成一种无害的差异。这是我们现在的这一种转化到一直社会里面的一种策略啊，最明显的例子就是同性恋，对吧？好，那这是不是说我们没有办法打着公民旗号反公民呢？啊，毕竟大家知道说，即使人民民主这个词是毛泽东提出来的，那他也是挪用了他之前的这个中国自由派的关于民主的这些说法啊，但也重新提出啊。但是我认为是这样子啊，不是不可以打着公民旗号反公民，但是就是当一个特定身份需要顶着公民的光环才能得到发言权啊，或者这公民呢、更麻烦的成为一个欲望的投射的对象的时候，就好像电影的《无间道》里面说，我想做个好人啊，那就你想要做个公民的时候啊，就表示说我们社会里面的认可啊、承认是被垄断的，集中在公民的身份上啊。所以扩大一点讲，我是认为台湾在台湾的公民和公民社会经过了这一些，它已经取得了一种领导权，社运现在反而比较无法突破公民社会所设下的条条框框。公民社会比社会运动的位阶啊现在更高，甚至我要很有点粗糙说，社运现在基本上已经被公民社会绑架了，社运被自己倡议的进步语言绑住了，只能在公民社会设定的价值和规则里面操作啊，像那个进步、秩序、道德、纯净、爱台湾，啊，我们都是台湾人啊，我们就是包括新住民在内的啊。好，那这个我现在没办法完全展开公民社会的问题，但是我要澄清的是，这个公民社会啊，它不是所有公民的总和，它是一个在线公民的一个场域。那你进出这个场域其实是受到一种垄断的啊，一种控制的啊，也就是说你对于你进出公民社会，不管你是公民资格也好，公民组织、公民的行动和言论、公民的共识或者舆论或者正当性的所有这些东西的在线啊，其实都有规训和要求限制啊。那么这些要求限制呢，这个我跳一下好了，这个我下面就想讲一下，本来想讲一下就是我们现在环境看到的一些公民社会里面的一些争议啊，或这个我就不断，我要讲的是，也许我们以前也常常讲的，就是这个，公民社会现在我们看到这是一个好像一个全球的趋势啊，就是国家它主动的或者被动的，因为它在治理上出现了一些问题啊，它为了有效的治理，它有时候不得已啊，被迫的把权力呢转移到外包到所谓的公民社会，就是各种各样的 NGO 和社会运动里面啊。我们一般叫做协同治理这样的现象啊。那在这样的现象里面呢，政府就不再是一种唯一的权力中心啊。那么也许这个民间的其他机构啊，他们可以采用有别于传统法律权威的这种权力方式，或者进行一些社会控制啊。但是当然，公民社会不是一个中立或统一的啊，它也包含了政党和其他的倾向。所以呢，在协同治理下，你还是会看到一些反政府的活动，或者是挑战国家权威或制度的行为。那么当然，这也会导致到政府治理和国家能力等更行的弱化啊。
也导致了这种协同治理的这种重新的协商，好，这个在白玫瑰运动里面可以看得到。好，但是这样的一种协同治理呢，它往往又是全球治理的一个部分啊。很显著的例子就是两公约啊，两公约的这个植入啊，其实你就可以看到说，你看起来是单一民族国家的内部的一个治理的问题，其实都处于这个世界体系的结构和后殖民的脉络里面。而且呢，在国家和公民社会的协同治理下，很多的规范、政策、法规、权利都是从上而下的推动啊，也就是专家和精英推动现代进步的观念和普世价值啊。那么他们为了排除这个治理可能障碍啊，所以所有这些规范都采取一种绝对价值的教化说教的姿态啊，也就是文明开化、政治正确啊，这里面的辩论余地是很少的啊，反霸凌啊，这个就是好像就是一个正确的东西，对吧？啊，当然这里一个关键在操作就是一个我叫做现代进步观的这样一个观念，就是我们现在很多都在讲进步，然后这个进步其实很重要的原因是现代以来的进步观。当然这个现代进步观你再往前去追溯到孔多塞，到很多人，你都会发现哎，东方主义又冒出来了啊。那这个我今天什么就不讲，但是这个它里面一个实质的效果是什么，就是说其实这个西方他者其实就是进步，或者他是在进步阶梯上有个更高的位置啊。那其他的人呢，非西方呢就在一个追赶的位置上啊。所以西方是进步的一个本真的原型，那我们呢就是要透过进步还能变成一个西方啊，变成了他的一个次本副本，我们有这样一个问题啊。好，我讲的都有点抽象，所以我要稍微停一下，我讲一下我讲这后面的一些直观的一些动力哈，帮大家理解一下啊。其实我是这样的，为什么会想这个问题？因为我觉得在台湾解严以后啊，这个不但是这个政治上的一个激烈变动，而且呢，我觉得想要激进改变社会的一些边缘的群体或边缘的人，他也找到了一个机会。但是在李登辉统治稳定以后，我觉得另外有一些人，他是倾向于社会的一个改良而已，他们这群人也能够慢慢的吸纳所有这些激进边缘的这些力道，他可以使用一些进步的修辞来施展他们的权利啊。所以这是一方面，有一些进步的人他已经要改良社会，他已经吸纳了很多进步的修辞，懂得怎么去运用这些东西。那另外一些本来倾向保守的这些人呢，大家知道他们失去了党国，后来党国以前也有一些保守组织啊，但这些都后来都不行了啊。他们虽有一段时间这些群众是涣散的，保守群众是涣散，但是他们后来又能够重新集结，在一些懂得媒体操作化游说立法的新型的保守组织里面啊，那由后者来参与治理，所以这些保守的跟进步的群体就给自己一个交贵公民的身份啊，来用来维护受害弱势而取，他们说他们要维护受害弱势，来取得他们的道德正当性。那么公民社会呢，就变成他们的垄断的场域。那这是一个多元民主以文明教化的现代进步观为主的一种自满的现状。这个自满的现状就被称为台湾，也就是说为什么今天要反公民、反进步、反台湾的一个直观的来源。好，前面我讲了这个反公民社会很反公民。那进步呢也是一样啊，我们对进步论要保持一种谨慎提防甚至要批判的态度，要审慎检视他所引用的知识话语，他采用的时间意识，他部署的社会权利，他产生的效果或他的发言位置，这表示说我们要完全弃绝进步的语言，而说其实我们可以有另类的进步观啊。这个我会写另外一本，那我这里就不太多讲，这里面是讲很简要讲一种进步观，它是一种趋同主义啊，就是好像世界人类都会统一了。那但是呢啊，你不同的进步观就看到说其实差异呢可能是始终会并存的啊，我们的世界可能会长期处于一种多极状态，宗教与科学，传统与进步，传统现代，进步与保守，它们始终的并存。而且你这样的一种对进步的这种判断力不能够穿越时间历史或者是甚至不同的社会文化。那这个现代进步论的另外一个重要的支柱是一个欧洲的文化中心论啊，
这个使得进步论往往成为一个西方支配的工具。那当然追根究底是因为西方文明的现代性被认为是我们现代性的唯一的模式，所以我们的现代性呢也要与欧洲性脱钩啊，才能避免一种欧洲中心的现代进步观。这个现代进步观基本上它就是善恶二元的一个假设，进步落后啊。但是如果我们承认说其实世界上存在的既非善也非恶的平庸啊，中立的平庸在，那么也就可以避免这样的一种善恶二元的假设啊。所以这个其实进化论跟进步论是不同的。进化论它有一个想法，就是高级的形态它永远残存着它低级进化的时候的一些残留啊。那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有意思的想法。所以人呢，最后在这种另类的进步观里，不是最后变成天，还是一种真实跟复杂的人啊。我讲的天使平行是指的。那个钱永祥先生前一阵前讲的《道德进步》，他引用了一本书啊，就是谈到了人的天使的问题。好，不管怎么样，这个我们自身呢，不是全善或全恶的人啊，这是一个必要的认识，就是要认识我们人的复杂性跟世界的复杂性。好，因为世界不断的复杂变化，所以进步与否其实它是难以判断，它需要不断的我们一种创造性的认识和能动。但是我们看到今天的社会运动或公民社会常常表现出一种十足的自信正确，自认道德进步的一种自满啊，他对于不进步所表达的一种暴怒和歇斯底里的仇恨的情绪，恰恰显示出它是一种脆弱的自满。而我们所需要的就是一种不自满的态度，也就是说我们要接受一个事实，就是我们自身的行动的道德后果总是不确切的，进步与否总是不确切的，这是我们的一种社会运动面对的一种生存处境，我们一种存在式的选择。好，最后呢，我要讲到反台湾。这个主题上啊，我其实是，我认为只是重复赵刚啊的一些想法啊，但是我用一些不同方式来讲。这个我要从我的这个角度也跟他一样，是从这个知识论、认识论的层次。这个台湾的人文社会知识生产。这个国府迁台以后呢，早期呢，它我认为要从知识的国际扩散的角度来看，它主要是一个依赖的关系啊。它重要的依赖的管道就是留学啊，留学美国。那整个的西方呢，那我们叫有一派接一派，习近平啊，什么结构啊，后结构等等。它这个本来在西方的这种典范的更替继承，是它有它一个内在学术圈的辩论的理论和它社会背景。但是我们到台湾呢，基本上就像那地质学那个地层的那个堆积，一层一层的机械的堆积啊。那你去考古，为什么会台湾这个时候流行这个流行那个？你去考古的话，你会发现，哎，就是因为某某人引进了某某书或者某某老师，啊，是这样的。啊，当然后来在后期，整个的这个知识的流通啊传播更频繁以后，这个依赖为主的这种知识的模式就变成一种控制为主的一种关系。在这种控制的模式里面呢，这个知识的这个国际分工呢，就其实更取代这种所谓的国际扩散的这样的角度啊。那这个控制模式怎么看呢？就是说知识它其实是一个权力的系统啊，它是以学术研究传统的权威为核心一种社会控制的方式。这个权威包括了什么呢？理论的典范，或者西方重要的大学系所和教师，核心的期刊、学术出版社、学术组织、学术审查评鉴啊。所以整个的知识活动呢，可以看作其实就是西方知识体系里面权威权力的一种运动啊，也就是这种制度组织权力关系它运作的产物。那我们现在大家都知道说，我们在我们台湾的这个近年来非常晚期开始这个教师啊、大学评鉴，而且是你越能够在西方的核心的这个权力中心发表的这个刊物或者文章呢，就是越优良，这就表示我们整个台湾知识界越来越被纳入这样的一个权力结构，也这个控制越来越强化。好，那怎么去对抗和这样的一个知识体系竞逐呢？这个我没办法全面展开，我只能提出一个台湾的知识未知的问题。
我先讲一个例子，大家都知道，就是说这个西方的后殖民这些人啊，撒意这些人，他们其实是很具有反省的，因为他批判了这个东方主义、殖民主义等等啊。但是也有人其实他们也受限于他们的西方学术位置，对不对啊？我们了解到他们这个争议的人，我们大家都知道，就是他们诉求的读者出版都是西方学术界的啊，他们批评小说也是某种西方的这种经典，对不对啊？他们所以这个。他们整个活动是一个批判为主的，而不是一个积极建立起跟现状竞争的一种另类的知识实践啊。我用另类其实就是另外一种的啊，好，我表述跟原来那个完全不一样啊。那，台湾的中文系他们哦，他大部分他们好像也有一种，我看到某种像是另类的。这种知识的体系，只是说他们跟西方的重叠不多啊，而且他们也没有一种挑战国际秩序现状的企图，所以我认为他们跟现存主导的这种西方知识体系没有一种形成一种禁锢的关系啊。那怎么样的东西才是跟他有跟西方知识体系一种禁锢的关系呢？我觉得有至少有看起来有三个面向啊，长远来讲，第一个就是说你不从属于我上面讲的这种西方知识权利控制的体系。啊，你自己有自己的权利，中间学术权威，比如说你有不一样的经典等等，啊，你的生产的知识来源可能在西方之外，啊，哦，或甚至你不是用欧洲语言为主的这样一种知识文本，啊，然后你有足够的人口群，啊，学术组织，就当然你会有国家资源。第二个，就是你在这个知识分工体系里面的位置，啊，你不是一个末端下流的，你不是分工的，你不是总是在替这个现有的这个。典范做一些细节注释等等啊，换句话说，你有知识活动的一种自主性啊。那这前两点其实又跟第三个面向是有关的，就是你要去建构一个非西方的文明现代性，而且要呼应国际不平等啊。它既是替现代性辩护，也是啊对这个现代性界限的一个厘清啊，一个批判啊。所以这而且呢，它的整个建立在它的现代知识的时候，跟它的现代性。的时候呢，其实跟他的殖民过程是不可分的，啊、哦，他就是因为到了这些殖民地，看到了不同的植物，看到了不同动物，所以他们才能会有更完整的植物学、动物学等等啊，这、哦、是世界历史的考古啊，什么什么的啊、哦，所以这个啊、其实很多后殖民的作家都讲过这些东西，所以这个西方的现代性它不是独自内在靠它自己力量产生的。啊，它是在世界体系的一个脉络里面，殖民帝国的一个脉络里面产生的，啊，所以它的现代性的一个成就，其实靠的是非西方，就连它的纳粹这些东西也跟非西方有关啊。好，那这个所以西方因为它的殖民对西方，所以才成就西方现代性这个说法，也部分解释了为什么它有这种独特的性格啊。所以如果我们今天提另类的一种知识体系。要跟他进一步的话，那你意味的是跟这种西方知识体系交锋，而不是隔绝啊，是参照学习，是把你自身从你局部的地方的区域性的知识和价值，要走向历史，透过历史走向普世，啊，也就是同时我们一般人他们有人说过的，要把欧洲西方欧洲地方化，啊，好。所以这样的一种知识体系其实是跟非西方的这样的一种文明现代性互相建构的啊，而这里面的价值取向呢，则是啊非西方国家和国家集团在国际政治经济文化秩序里面争取平等的一种进步，是呼应这样的一种活动。好，那下面我要说的是台湾的知识位置事实上妨碍了我刚刚讲的一种禁锢性的另类知识生产。屁股决定脑袋啊，这个央视的主播都讲啊，我们台湾很多批判知识生产的屁股啊，因为我们是坐在台湾几年以后蓬勃的社会运动和社群上面，所以我们有很多积极的贡献啊。这个我自己熟悉的这个性少数的这个运动，看你批判知识就知道在亚洲算很发达啊，也对中国大陆呢其实也有相当的影响啊，对他们性少数社群。这是我们台湾思想知识的位置的一个优越的地方啊，但是它也有受制限制的地方啊。当然大家知道，因为是冷战格局下的亲美反共，还有因为过去知识长期的美国化啊，这当然已经有些反省，
不过我们台湾的知识位置毕竟缺乏想象我刚刚前面讲的三个面向，你怎么样有不同的权利，你怎么样是一个非这个知识分工里面一个非生产末端分这个生产末端的对象，你怎么样要去建构一个另外一种的文明现代性，然后怎么样去透过这个文明现代性跟一种争取国际秩序平等这样的一些面向，我觉得台湾是缺乏的。换句话说，它就不太可能朝向这样一种被西方禁足的知识生产，甚至要它知识上去挑战国际现实和秩序都有困难。而且很明显的，如果我们在意识或潜意识的抱有说美帝国的全球霸权会永续这样的历史终结论，我们也不会有这样的一种发展进入现代性知识的一种想法。当然也不是说我们特别就是我特别这个缺乏想象力，而是说1990年代时候美国美帝的霸权它的这个单边视角还是个现实，所以除非现实没有些改变，那我们也有时候也很难产生另外一种想象实验。但是大家可以看得出来，这种现实的改变会影响趋势实验。像1990年代以前亚洲视角的出现，它就引发了一种非西方资本主义现代化模式讨论，后来就有人就谈到什么亚洲价值啊、儒家主义等等。那中国的改革开放也带来一些想象。另外一个显著的征候是1990年代末期的时候，有一个早期讲现代化的一个思想西方思想家爱因斯坦，他开始谈多样现代性但是你去研究他为什么因为他看到了这个日本，他主要受了日本1980年代的兴起，所以这给他一些想法。那我认为这整个的一个1990年代是中国的崩溃是跟中国崛起、亚洲崛起这些事件有关，跟伊斯兰这种拒绝向美国臣服的这种文明冲突，这整个是有关的在这以后，这个中国崛起的态势明显之后，这样一种非单极世界的想象跟说法就开始流行了。所以你就看到一些另外一些通俗的书，什么没有人主宰的世界什么这一类的当然，美国的军力政治实力到今天为止，他没有看到真正跟他有竞争的人而且可能在很长时间他还是会保持优势。而且中国崛起也有可能会在证明也是一个幻想但是我认为他在这个时间所起的作用跟当年日俄战争的那个作用是一样的这个日俄战争呢，其实这个当年在全球和还不是亚洲影响了非常非常多的人这个环境的通俗的书大家可以看是书写的不怎么样好，但是就是这一点上他把一个史料挖出来，就是那个帝国废墟的崛起也可以看出来当然这个日俄战争的中国崛起很多人觉得会有不妥当但是不管怎么样，这个中国未来会不会跟日本一样脱亚入欧以至于他不会在知识和国际文化秩序上跟西方叫板跟西方竞逐，反而接受了欧洲中心的西化，这个我们不知道。但是目前中国内部的泛民族主义他们所占据的位置呢不是这样这个位置是刻意有别于西方的所以你会看到在中国内部两种势力的这种拉锯一个要对世界有机会，一个要对普世价值的权利。好，那为什么我一直在讲竞逐呢？其实竞争呢就是说我们还觉得资本主义的一个价值就是冲突对立，对不对？然后呢大家联想就是一种民族主义当然民族主义其实也是一种蛮被污名的一个东西竞逐呢它包括了更多的一个面向，除了这个对立冲突以外，它也包括了这个就是有别这样的一个现象。跟民主不一样的，刚才这个泛民主主义它有个共同的门槛。我什么都叫泛民主义，就是它可能是出于它觉得中国的文化传统，或者觉得中国是文明国家，或者是中国的这种社会主义的继承，或者有了一种反帝反殖的想法，或者一种站在第三世界上或者国际关系的等等不同的原因，它的利益跟这个西方现代性有那有的泛民主义的基督教他们也不认为自己是民族主义好，那这一个其实除了这种泛民主义、泛亚洲主义、泛伊斯兰主义、泛非主义，他们其实都利益跟西方是有别的而且可以在这个另类文明的现代性的建构里面，他这个
较有这个位置去跟啊西方现代性去竞争啊。当然这不是说我刚刚意思说就是对立冲突一定是坏的啊，因为到底哪一种是可以在特定的时期起什么样的一种作用来促进国际秩序的平等，而不是取而代之那种争霸，这都不是必然性的啊。好，总之，多极世界、多样现代、文明冲突这几个观点终结了1990年代的终结论。911、2008北京奥运、叙利亚危机，这都是一些标志性的注脚啊。那我相信呢，这就看以往知识典范的变动会跟大历史的变化密切相关一样，此刻的这些辩论呢，就是这整个过程的一部分。世界历史的板块在移动，知识的典范不得不体变。那我认为台湾的批判知识人必须调整知识位置，在继续向下的运动要透过在地和全球历史中间而向上衔接啊。这个向上衔接就是你要拟定一个跟西方文明现代知识体系进行的一种知识位置啊。这个知识位置当然有很多可能，就台湾你有俄文的人才你必须接俄国，你有伊斯兰人才回教可能可以接伊斯兰，古巴啊、日韩印度亚洲等等都可能。但是我实际的从语言地缘文化这个研究资源来看，台湾这个知识位置的首选还是中国，或者应该说是中国的半民族主义啊，也可能是中国的半亚洲主义、中国的半伊斯兰主义，这是少数。当然，这个我说这个中国的知识位置对台湾而言也不是唯一的复选的，或者是有确切边界的啊，因为你向上衔接的路径，你是要透过历史的边界啊，那不同的知识主题的取径还会引领我们从中国又前去伊斯兰、东亚、南洋、印度等等啊，这个一个世界史的一个回溯，可能到了这个地方啊。那么，当然，台湾的批判知识分子即使采取了这种中国泛民主义等等的这个知识位置，也会因为本身还有台湾现实与运动的知识位置，因此仍然会和这些泛民主义不同的。那这些中国的泛民主义者，他们也可能会随着局势变化互动而有各自差异的这个知识位置，对不对？他们甚至也有人会采纳啊台湾在地设立的知识位置，也不一定啊。好，那讲到这里，可能还是有人问说，台湾自己能不能够兀自成为一个跟西方竞逐的知识位置而不假外求呢？啊，我前面说过，台湾的批判知识因为解严以后的本土社会运动的发展，有很好的知识位置，能够深入在地全体观众的社群。但是我们的理论资源啊，几乎都是来自西方，而且非常自满于全球在地化里面那个在地的角色啊，导致我们不能用西方知识去批判西方，而是说我们其实没有办法向上衔接，我们衔接是一个由上而下的位置，我们不是一个要跟美国西方竞逐交锋的位置。这就是我们成为一个真正向上衔接世界并且对抗霸权的一个阻碍啊。这个当然和我们台湾在全球政治经济的位置有关系的啊。而我们脆弱自满的台湾总是以对抗中国来转移对抗美国啊。总之，台湾还需要透过深入自身的政治经济文化传统和历史的东西，在全球历史和结构中寻找位置这个寻求的知识位置是一个跟西方在各方面有竞逐关系的国家、文明和区域，不但有全球权力结构、地缘政治基础，还要有足够的文明的底蕴，从而有倾向生产多样文明现代性的这种竞逐性的知识位置啊，因此很多。好，不过最后一个问题，这个知识位置不只是研究资源而已，而且跟身份情感是有关系的啊，比如说女性主义和同性恋的知识生产位置。或者阶级族群的这种知识生产位置，它是不是都需要特定的身份呢？如果没有情感的认同啊，可不可能你就那个位置呢？其实我们不管这个向上啊，就向上走或向下走，这个知识啊都会有这样的一个这个莫比乌斯圈啊，都会有这样的问题啊。因为啊，知识的本质就是认识不知道的这个身份和过去，把熟悉的陌生化，尽量采纳拟定更多他人的这个视角。所以我们怎么样和不同知识对象发生情感、兴趣和利害关系，就是我们知识人一种求知和求生的本能技能。好，所以有人想到说，好，如果我今天有个仇恨中国的台湾人，他自认不是中国人，那么他能不能够在中国的知识位置里就位呢？我认为这是因人而异，不能概论啊。看现在最近香港出名的陈云，对不对？啊，他一方面好像是港独啊，
但是另外一方面它又接近中国文化的一个主义者。另外一方面我觉得仇恨有的时候比爱亲爱在知识批判角度上更为有利，因为仇恨是一种绷紧的那种紧绷的有感状态，无感才是一种求知欲的绝缘体。这方面陈光兴知道最清楚，他一直很企图建立一个另类的知识体系，对吧？那么这些年来他这个说服了很多朋友说要还有学生，对不对？认同转向亚洲的比较，可是呢很多人还是对于这种亚洲互相参照的这种知识计划没有兴趣，但是现在可能计划改善不知道所以如果说屁股决定脑袋那么我们除了个人的社会背景和因缘机会啊，还需要台湾处境的变化，否则这个单纯的浮士德欲望啊，不足以让太多的台湾人支持的理念不同的直觉位置，这有点悲观结论毕竟那个门是窄的，路是小的，找着的人也少谢谢。我们时间不多，只剩五分钟，那也许我们开放一两个问题这边提出来，然后最后再请他们郭老师来一起回应好吗？如果有非常要立即想要问的，请掌握这个时间。大家打算这样放过他吗？丁老师，我想简单问一下事情，你理想中的那个另类的知识体系啊，跟那个西方的知识体系它那个差别都在哪里？因为这个我说特别的，因为我们都受到西方的影响，现在如果要追求这个，当然肯定要有光鲜可以跟什么。好，还有其他的问题吗？这边有问题要请问一下，那个根据国家思维来表述，反公民即非公民，即非反公民是民反公民。那这里要问的是，你所谓提出一种所谓第三条道路来前进，似乎是要尊重这个差异才是关键。可是刚又提到了，你要如何去转变这个屁股决定脑袋的，因为当人坐到那位置，欲望如何去展现，又是一个面带面。那时间关系，那我们现在就请陶玉老师一起综合回答三个问题。这个委员与主编要有那种特权重回答的但是没关系。那个外校长他问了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现在就是什么什么地方就敢跳舞了，我看到马上正面点子，就是现在要把魔术变出来另类知识体系，这个。显然它不是，当然不可能是脱，就是完全跟西方没有任何交集的。我刚才讲过了，但是是这样子，在这是我的一个讲法就是我刚刚说过，西方在发展它现在，其实它当然也是吸取了很多现代的这个，就是这个它殖民地的一些东西，对吧这个 Ash Sandy 我们光先生喜欢介绍我读的维姆他其实有讲过这个一部分的过程，他其实在。面对西方的时候呢，他就是西方的现代，他也不是全部都是他西方，因为他现在内部传统也有很多奇奇怪怪的东西，你否则今天不会有西方传统主义者在跟西
西方的这个所谓，其实像现代的人在打仗嘛，法国现在这么多人反同性恋，对吧？哎呦，还有传统东西。所以其实西方现代性的这些人，他们其实是到了，就是说他们只是把他们的部分的特色抓出来，啊，甚至拿到殖民地去实验，然后表现出那个西方是那个样子。那么在殖民地里，相对的把我们的一些特色抓出来。所以这里面其实你要回到里去，它很多故事没有讲，很多东西没有被挖掘出来，啊，我们以前就是照西方讲说我们中国是封建社会，但是是不是这样？啊，应该不是。啊，而我自己个人最近在研究、在想这个东西，就是我们中国传统的蓝色，这个东西是在同性恋之前的，而且这个蓝色其实它不是一个，就不是一个同性恋的观念，啊，它是一个。这个人你不能用同性恋、异性恋去分类它啊。那像这些东西是很有趣的，可以去发展的。我大概就是跟您这样讲一下。民主主义是这样的，因为历来在我们主流论述的民主主义确实都是有些污名的啊。这我觉得也跟西方主导的问题是有关系。但是其实民主主义在这种反殖民的过程里，大家知道其实是有很多贡献的。那当然，这个反殖民之后，造就了很多大家觉得第三世界的独裁国家或者什么问题，所以这个始终会有个民主主义的这种所谓污名的问题啊。那我刚刚讲的这个泛民主义呢，其实就是说它意思就是说，我刚举了很多例子，就是有很多人从不同的观念，它不是一个民主主义的观念啊，它可能就是文化传统啊，或者它是因为它有中国有社会主义基层啊等这些东西，它只是要只在他的思想的知识位置要跟西方有别，这我所谓的泛民，这个广泛的门槛的一个东西。那当然，在有的泛民主义，有的是民主义，有的不是民主义。但是它其中一个东西就是我要跟你区分有区别。那我认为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位置，一种位置啊。好，最后这位朋友讲到那个我们都有一种做公民的欲望。做公民的欲望，那这个怎么办啊？这个其实也可以有第一个，其实在现实里面有他确实这样的，就是有一些人他是做不了公民啊，他已经有这个前科了啊，或者是已经有很多污名了，他没有办法啊，这个把他自己沉淀出来，就让我们社会里面有这样的一群人，那这个这群人所带的另外一些实践、另外一些情感，如果能够，就是说不在这个文明开化的这个帽子里面被压制，能够让他也有一种力量，我觉得他可能产生一种跟他竞争的一种欲望跟情感，就是说做公民没有什么，非公民其实还有另外一种好处。这个问题是确实是一个考验我们实践、考验我们的想象的问题啊。我不敢一下答好，但是我可以用另外一点讲，很多女性都有一种在我们过去看到，她们都想要做一个好女人的那种心理，每个人都很想说大家出去受到就是观光尊重那样子。但是你可以看到后来也有另外一批不一样的女人跑出来。他们并没有都想要做那样的良家妇女，那所以说，这种过程是会改变的啊，不是一定就是人们就是永远不变，然后人们就都能做要做那样的一种文明开化的公民。